台围娃能顶3个人工，老板你信吗？来看我身旁这一台刚刚下线13型号小87，整体宽度呢93公分，前方推土铲搭配加厚加宽锰钢材质的推土铲，大臂80，小臂60，采用的是工程铲齿，搭配人体工程学座椅，后方搭配的是2码18马力发动机。有喜欢的老板点个关注吧。